来，各位，我们今天讲机械制造的塑胶雨及高分子复合材料成型的制成。那它的聚合物溶体的性质、流变特性。聚合物溶体在加工时表现出粘弹性，会随着温度、解析速率改变流动性。热塑性与热固性。热塑性材料在高温下可熔重塑，热固性材料在成型后则不可逆。挤制过程。熔的塑胶通过模具挤压成型，适合成条状产品如管材、棒材和异形材。应用就是用于制造各种连续型材料，具有高生产效率。薄饵板和薄膜生产。吹膜法就是熔塑胶通过环形膜头吹出气泡制成薄膜。压延法就是塑胶通过2个或多个滚筒挤压，形成平板状薄膜。射出成型过程。熔塑胶注入模具内冷却固化，适合高精度和大批量的塑胶零件生产。应用范围就是有汽车零件、家电外壳和各种塑胶。那压缩成型跟转移成型，就是压缩成型将塑胶材料放入加热模具中，压缩成型适合热固性材料。转移成型就是适合形状复杂，因为它是将塑胶材料预先加热，通过压力转移到模腔。吹气成型就是用在中空产品。旋转成型就是将塑胶粉末置于模具内旋转加热。热成型的过程就是加热薄片塑胶使其软化，通过模具成型并冷却，适合大尺寸和低成本产品。产品设计考虑事项，材料的选择就是要考量强度、耐热性和加工特性。形状就是要避免尖角和不均匀的壁厚，提高成型质量。可以加工性也是需要考虑的。那这些就讲一下开模制成就好。开模成型就是将复合材料置于开模中，加热成型，适合大尺寸产品的制造。优点就是成本低，灵活性高。闭模观念就是在模具完全闭合的状态下进行的成型工艺，材料被置于模具内，并在高压或真空下进行加工，以达到理想的产品形状和品质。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结束，谢谢大家。